当我们有了这样一个痛点的时候，那我们开始怎么向客户销售呢？我们的这是我们要特别注重方式和方法。现在我来举个例子啊，如果刚才我见到这个家长的时候，我是这个销售，我说你好，请问是家长吗？没错，你是带着孩子来看眼睛吗？是，我在门缝里看到您的孩子已经300度了，是吗？他说是的。我说那您这个孩子问题严重了。我说怎么严重了？那你这个孩子啊，现在这个11岁就这么严重了，这个在教室里看黑板一定是看不清楚的，看不清楚会影响学习的，影响学习高考很可能成绩会受影响的，估计高考就悬了。然后呢，这个男孩子啊，这个戴着眼镜以后找对象也挺难的，这对象找不到了麻烦了，而且万一这个随着这个年龄的增长，这视力越来越恶化，这到了18、19岁1000多度出现这样的问题，那您这个儿子你不心疼吗？这个家长一听怎么样，就急了，他说你有毛病吧，你反正你至少把这个家长搞得很难受。难受呢，你要想清楚这个对你的销售是有利还是不利。一方面有利，但是让我觉得很不舒服啊。所以你的这个沟通方式有问题。所以呢，当我们在跟客户沟通的时候，你要特别特别注重什么呢？沟通的技巧啊，既要让把问题的严重性说清楚，但另外呢又不要让家长觉得怎么样呢，难受。所以呢，其实我们应该用另外一种方式来去引导他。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产生了一个很重要的技巧，叫做 SPIN 啊，就是顾问式销售技巧。我们以前以产品为中心，所以呢我们以前都是要清晰全面的了解客户需求，但是到了现在呢，我们越来越多的来帮助客户发现需求。其实有个特别重要的一个理论，就是这个 SPIN， 一会儿我们会讲到。但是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也看到有很多的技巧要去注意，所以现在呢我们来谈这个技巧。这个技巧呢就是顾问式销售技巧。首先呢我们来看什么呢，你不能见到客户就怎么样呢，见到那个家长说，哎，你的孩子视力有问题，马上就要现在300度，然后呢马上就要达到1000度，你的孩子完蛋了。这个家长就会觉得怎么样，你有病吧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哎，你凭什么这样讲啊。所以呢，就当我们在用顾问式销售技巧的时候呢，你不能直截了当的把客户的问题告诉他，因为这是客户的问题。我们需要一个引导的过程，让客户把他的问题怎么样呢，讲出来啊。另外一点呢，就是客户的问题可能不是一个两个或者是三个啊，那么这个时候呢，你需要去确认到底是哪个问题啊，而且呢哪个问题最困扰客户。所以你不要假设，当你假设的时候，很可能这个就怎么样了呢，像机关枪扫射了。所以这时候我们叫做什么呢，现状性提问。现状性提问又更像一个问候，像一个打招呼。而且在这种现状性提问的时候，特别重要的就是你要有建立良好的第一印象。当对第一印象不好的时候，你剩下的销售其实是怎么样呢，非常的困难。这就是第一印象的影响。所以我们说要想做顾问式销售呢，如果你没有这个第一印象，你就怎么样呢，就完蛋了。怎么样建立良好的第一印象，有什么好办法吗？我今天5月份专门去美国参加我们培训行业一个论坛，叫 ASTD 全美培训协会啊。其中有我一直在听销售的课程，讲那门课叫做 First Impression， 就是第一印象啊。怎么样能够建立良好的第一印象啊？它包括什么呢，你的外表，包括你的言谈举止，还包括包括你的那个目光接触和肢体语言啊。所以这些都是。那么从我们作为销售来讲呢，首先就是我们的第一印象，就是外表嘛，外表啊。那很多人都说我穿的专业就好了，西装革履是吧，这是专业的印象。比如说对于大家来讲，大家觉得我这样好还是不好，比较职业嘛。其实因为今天是我们是比较随意，要是我要正式见客户的话，我一定会穿上什么呢，西服啊。随意哪里看出来的，不扎领带。那不扎领带这是第一点。还有呢，裤子，你看我的裤子很明显穿的是什么呢，休闲的，休闲的裤子。你看我的鞋，很休闲的鞋。但你觉得这样好还是不好，要看场合，要看你干什么啊。所以呢我要根据场合来判断。但是你觉得我的问题在哪儿呢，其实最大的问题是我太什么了，没亮点，我身上一个亮点都没有。大家注意到没有，就是我没有任何让你可以记住的地方，记住这个特别重要。你要让别人给你贴个标签，你能理解吧？啊，
那这个比如说我们有一个工程师，那我介绍他跟别人认识的去，就是去见朋友的时候会说什么呢？哎，这是我们的工程师，大家有印象吗？没有。而去年全国挖地雷比赛的冠军怎么样？可以了吧？有印象了吧？这就是他的标签。所以呢，你一定要创造一些，当然这个东西可能是一个名头或者一个其他东西，你要找到你跟别人不同的地方，让别人高看你一眼。我们做销售的时候创造出你的不同，让客户马上就另眼相看，你能做到吗？每个人都有不凡之处，你要找到把它贴成你的标签，让客户感觉不一样，让客户觉得跟你在一起是怎么样呢？值得的。那我说这个人比如说是在美国的什么耶鲁大学毕业的，我马上觉得怎么样呢？不一样。你要找到你的不同之处，我们要通过你的穿着打扮能够怎么样呢？体现出来。比如说我还有个朋友，他特别简单，他姓高，然后呢名姓高兴，他名片就叫高兴。他跟人换名片的时候，你这是真名吗？那我从出生就叫高兴啊。可以通过你的穿着打扮、手表，或者可能通过你的饰品，通过你的标志把它标志出来。实在不行很简单，剃个光头，男的，留个胡子，带一个金光闪闪的袖扣啊。或者如果你是男士的话，你可以怎么办呢？我知道有个朋友做销售的，他去英国做了一个酒窝手术啊，戴个耳环都可以啊。如果你是设计师的话，要跟你的职业相怎么样呢？相匹配啊。所以这些都是我们说的第一步，建立第一印象。